这个是一个悍马的 H3，车身30公里每小时以上，有轻微的抖动。这个数据的话，我没记错的话是松原的高空分享的。那这个车是30公里以上在抖，那我们就接上MH 设备，然后呢，我们车就开始跑，在这里呢，我们开始加速。黑色这个就是震动传感器传来的原始信号，蓝色这个是发动机转速，红色是车速。那你说是30公里以上车在抖，那我们就一直在外面跑，加速加速加速，可以看到这里加速到37公里每小时，对吧？加速到这个位置，我们感受到了车在震，然后呢，车速也达到了车主反映的那个条件。那我们在这里标注一下，然后呢，我们就继续把车开回去，回到办公室，我们就选择这一段数据来分析前面跟后面的数据，我们没有感受到震动，我们可以不需要看，对吧？那当然你也可以看，你可以看没有产生震动的各自的震动的幅值是多少，对吧？然后感受到震动的这个时刻，每个频率的震动的幅值是多少，你可以做前后的有固振跟没固振的做对比，也可以，对吧？那我们现在就选择这一段，这一段是有我们感受到震动的，我们选择这一段。然后呢，最上面这个图呢，水平轴就是我们说的频谱图，这个是频率，水平轴是频率。然后呢，纵轴呢就是振动的大小幅值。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么多个高峰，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标注的 P1 这个位置大概18赫兹，18赫兹，这个振动量是最大的，是最大的。那我们在开这个车，我们感受到这个震动也是固振的震动是最大的，然后我们的数据出来，哎，这个是最大的，那这个就是我们怀疑的固振点，那这个 P1 呢，这个 P1 18赫兹的就是我们传动轴转动的频率，那这个固振的话，那个高工以前呢，他好像跟我说过，这个车在他手上已经没记错的话，超过2个星期了。然后后面他也去看过，把车升起来看过这个传动轴，看不出来问题，挺好的，但是不敢拆，为什么不敢拆？我拆的话就是悍马车 H3 这个挺贵的，如果拆下来不是这个传动轴呢，不是传动轴问题呢，那挺麻烦的。然后后面他就买了我这个设备去测，哎，测出来数据就是告诉你就是这个传动轴，所以他才敢拆啊。拆下来发现那个连接的那个传动轴连接的那个实际轴生锈了，所以他就把这个数据发给我说，哎，这个可以给我这样的数据的集成，让我更有信心去拆这个东西。那这个的话就是这个数据就会告诉你，这个振动就是你传动轴这一块的。像这边一的话是这个发动机这边的振动，然后呢 T 的话是轮胎这边的振动。像这样的数据的话，就把我们车上面从传动轴到轮胎所有的曲轴到轮胎所有的旋转部件的频率，我们都帮你计算出来了，对应的幅值是多少？那这样的数据告诉你是传动轴，因为我们把它分离出来，这个数据告诉你固振是传动轴的，那你就不需要去查找发动机那一块啊，也不需要去查找轮胎那一块的问题啊，我们就把精力放在你的传动轴这一块就 OK 啊。像这里的话有一些术语，那如果你们这是我们软件上面所用的一些字母术语，那如果你们用我们设备的话，那这些你们都会有对应的一些手册会有显示的。那这个 P1 呢，就是我们的传动轴转动频率的1倍，那我这个振动的频率是等于我传动轴转动的频率的1倍，那我们就只需要去查找传动轴这边的固振就 OK 了。我们知道是 P1 最大，但是呢，我不知道
这个指的是哪些部件，那我们这个软件也有个参考文件给你，你点个右键有参考文件给你，这里的话会让你去按这个文件去做排查，那你也可以去发现问题在哪里啊。